哦，别让我，看我等的时间太长了。GoPro 的视角，我把它调的压得感觉好别扭，因为刚才录的大部分那个都是那个仪表台，这个车头的仪表台太多了，太长了。没有地方可加呀，所以现在的我把的角度你看撇的朝上，朝上的话，现在很多车能拍到很多天，这样也挺好看的。拍到了个天，天上那个白云。你看那种天上的云有点发黑的地方，那感觉就是里面含的水汽哈。这限速50。气温是17度，不开空调压缩机就行了。你看远处的那个山坡上那个金黄的多好看哦！我们应该找一个那种地方，这个多漂亮啊！我的天哪，这个黄的简直太黄了，太鲜艳了，那个黄，明黄色。现在正是那个油菜花很鲜艳的时候，还没过时间。从阴凉地进入这个什么这个阳光下面了，这个就是云多，一块一块的。又要进入那个阴凉区了，阴雨的区了。哎呀，天上那个云真的很多呀。估计到傍晚会下雨。这设个75吧。那个油菜花不知道山坡上什么地方。前面的车开的那么慢，哎，看前面的车 Aqua Service。居然是这上门服务车，为什么开个这么大？他们不都是那种厢式车吗？也许这个公司做那种大型的服务啊，这就不是企业用户啊，不是普通家庭用户。你看下面那个入那个马乳后面那个入，然后还晒了那个盐嘛，我也都看到了 ，Aqua Service， 什么 water 什么东西，那个荷兰语的，这个公司实际上是荷语区的城市，是荷语区的公司，挨着那个法国那边蒙斯那个方向的。它居然这个大的上门服务车应该不是针对个人用户的，它也许有些像那种就那些那个商业用户，它需要大量的这个软化水嘛，也很正常。哇，我后面一辆铃木那个北斗星一辆老车，它打的转向想超车了。这辆车前面还有车。我靠，这速度已经早就降到50以下了，也许是拖拉机哦。这是我们用的那家呀？是哈。啊。没有拖拉机。真拖拉机啊！啊，不是这个修路导致的。是的，我们在路上遇到很多次拖拉机这条路上，不过我印象里几次都是对向道的，然后后面压了很长的路。今天
边就是。那块花田过去了。没有，还没到。好长时间了，那块花田的花是不是应该开了？那个马乳后面把那个 M 去掉，那个乳是什么东西呢？是一个什么物质啊？它肯定，它这个它下面的那中间那个也是河语，它右边是塞了那个盐啊，那左边那个入，哎，入可能是河语里面的盐，晚上回去查一下。你看它都是那种盐啊那个的，这个上门服务也就弄一些工具，然后里面带的材料，这里面说不定这全是盐哦，你车子。左边这个人骑车。花田快到了，就在下坡上面，左边有个缺口，我已经看到那个 flag 了，那个黄牌的，你看到了吗？然后这个地方也能看到，左手边远处有一个那个油菜花田，这个没有刚才看到的震撼，看到了吗 ？flag 哪有什么花呀，光秃秃的。旁边那里有一条路哎，给人走的路。小路一直都有小路，你说这个怎么回事啊？也不算小路吧。拖拉机是不是要下路了？哎，果不其然，拖拉机的左边下路了。你看，这下开快了。拖拉机后面带的那个马上要伸展开，然后一个大的一个容器，感觉就是用来那个里面那个带的那个溶液是吧？它不会就是来浇这片花田的吧？它居然开下田了。走森林的路也比较好看。我这一段呢，因为跟着这个货车，没有什么好的视角，视线都被挡住了。像这种天，得在那种开阔地带开起来比较好看，有一种起伏感的时候。对，这种天就相当于你到了个草原公路、草原天路。哎呀，国内任何有一点点好看的地方，就会被开发成景区。现在那边都是收费的，张家口那边那个稍微漂亮一点，全是嘛景区，就开始收费。是，那个纯自然的公路就开始收费了。这个是河语区的车，它现在就是往河语区去。这个 ZOUT 确实是河语的眼。他左拐，他居然要左拐，过不去了，被人挡住，就过不去了。节日它也就那个了，今天也就罢了。然后明天还继续营业一天，然后周日正好再休息。哎，有车开出来，哇，这个 DS 几啊，多漂亮啊！哦 ，DS7 好像 ，DS 现在也火了 ，DS4 和 DS9，这个家乐福也开的。那这样挺好的呀，那我们从那个超市回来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顺道把菜也买了，正好明后天就不用买菜了，补充一下了，正好把袋子都带了。屋里也没啥东西。是，我今天感觉屋里确实没东西，还有一个大西葫芦。我本来今天早上想要煮西葫芦，或者起来把那个炒饭给炒。我怎么不记得？我早上就不想起来了。我怎么不记得你买过什么大的西葫芦？不在田子盒里吗？还有那么大一个。那个咋西葫芦？那不是南瓜吗？好吧，把那个大南瓜，那个东西叫南瓜是南瓜，西葫芦那是一个东西吗？那个东西叫笋瓜。啊，我以为你放在冰箱里面。他们是那个什么哎，这摄像头被取掉了。南瓜那个。看到了吗？刚才右边的摄像头被取消掉了。主要
反方向车在下坡的时候，是不是他已经弄了好多年，发现没有车中招，觉得是一种资源浪费？他们是物尽其用，是真正对这个起到作用才会设，不会为了罚钱而设。为了发钱而设，这种浪费资源的这种还是比较少见的，非常少的。你能设的地方还是有那种超速风险，有那个人多呀，人多车多，路况复杂。我觉得这儿太绿了。所以春天这时候，现在是早初夏嘛，刚刚立过夏，所以这样看起来就比较好看。你等到那个炎夏的时候，到7、8月份，那个叶子全部都变得发黑了嘛，就不好看了。实际上，像这种的叶子对着阳光洒下来的时候，那种嫩嫩的，那个阳光能透过那个叶子，看起来那种纹理特别好看。所以每年去看那个，我记得看那个南冬花的时候，那个三毛榉树那个嫩叶的薄薄的，看着特别漂亮，我就觉得。哇，那个路一眼望过去，地上面掉的很多那个种子样的那个东西，特别好看。那个林荫道，我是准备把车开到这个两边那个阴凉地里面的。我们开到右边比较大一点。但是开左边比较好，左边就可以走过，我们就可以从这个桥上面走一下了。我先开到左边吧。希望不要来车就行，我就可以拐过去了。好，一直都没来车。当时我们在去年春天被警察警告，现在已经基本上彻底放开了，等于。你看地上面掉了黄色的，我就说这路上看着特别有感觉，特漂亮，多好看呀！现在有阳光，你看动下来，居然一个车都没有！我操，他把那个停车场给分起来了。我说一个车没有，是因为把停车场给分了，这够缺德，这啥意思啊？那我得掉头到那个停车场了，说不定那个停车场不至于也封吧？前没有车过。是啊。停车场还有吗？反方向那个出口啊，哎呦那个车，哎呀，这车多漂亮，这条路多好看哦！先开一段，然后掉个头。那是一个，感觉什么一个工程车一样的，奔驰的。那这一段多漂亮啊！那边那条路反而开不了多长，你只能开一小段。我估计它是不是让人这边聚集停车的。然后这种树种，这个不是山毛榉吧？就是它到春天的时候它是红颜色的，就早春的时候，尤其我以前拍过照片特别漂亮，就在那个高尔夫球场那高尔夫球场那个入口那儿，就是那个巴伊提斯那个餐馆那个入口，就停车场那个入口那儿，那个当时有好几棵大树就红颜色，特别漂亮。你对着光蛇特别好看，但是你看，随着这个时间往前推移，它就开始变色了，它就变成那个绿色的。在这骑车，没有地方停车，去啊！但是这条路开到头就是一个大停车场，你还记得吗？巨大的停车场，在那个村的外面，那个入口比较正规。那停车场做得非常大，旁边还有一个屋子嘞，有自来水之类的，厕所。但是那光秃秃的，太晒了。现在16度，刚才外边是17度，现在阴凉地。但是这个10几度对我们而言，感觉已经真的就像初夏了。所以我上午跟你说，我说那个地方秦江吐鲁番那地方都40度了，地表68度，这多夸张！哇塞，你看多好看这个视野。那我们就在这边走路得了，在这边停车场。我们还没有把车，我开过，当时也开过。你看这左右边，你看那么大的那个缺口，
过的嘛，我们车停在那边口，一直走到这边嘛。右边是一条小路，我记得。哎，你看那右边那么多人骑自行车的，在那弹琴的，在那吃东西。你看这一段多漂亮啊，完全是红色的这个森林。又有车过来了。我操，这右边坑也太大了。前面又是一辆小轿车。骑自行车、骑山地车的多。看那小伙子在路边。这个褐色叶子的这个树，看着还是像山毛榉，叶子长得像。一会儿下去摸一摸。没有啊，三毛榉它到冬季以后，这个树就相当于它叶子它不落，是不是？那个三毛榉的那个叶子到冬季以后就全部落掉了。落这个褐色的叶子落。这个树叶多大啊！这河语区的，这是荷兰牌照的车。现在的叶子是新长出来的。但是这叶子没有那么快的速度哎，一太阳都就是大叶子，所以这树种我一直也没搞明白。你看那个下面的山毛榉，这个山毛榉的叶子还好难。哟，后面也有车过来，原来。后面最后还是到这个大停车场。这个地方，你看这入口，这地方走路多棒！我们确实在这走。走过不止一次，这边走路实际上挺爽的感觉。就出了有点山。森林里面啊，我说森林里面的路修的也不错。地方，这个大草地这儿也有好多地方。待会我看地图看看从这边去。哟，这还卖东西的，居然还卖水的。哇，那还有一个福克斯 ST 黄色的，太夸张了。哎，那个地方有阴凉，我把车的停。那边还有人。那辆白色的就是天翼。你看右边这辆那个雪铁龙是那个房车。这个天翼这个名字好难听呀，它老让我想到就是以前那个谁呀，不有一款车叫天翼吗？那个尼桑。不知道，尼桑没有一个车叫天翼吧？那要不叫天什么，还是叫什么翼？天籁。天翼没有。哇，这个多少房车哦！右边这个房车，左边那个也是房车，这都是 B 型的那个自行驶，后面那辆那个大的个 van。